这是什么声音？磨刀的声音。哦，磨刀啊，录一下，录一下。有时候你透过菜市场，你就可以描绘一些比较家庭主妇的一些生活。这是绞白笋呢？不是不是，立竹笋啊。对于音乐上，这音乐要怎么写啊，怎么做，会有一些就是会一些辅助。心里所想的旋律先弹起来，然后再慢慢加声部，然后一样用弹的，因为用写的对我们来讲很慢。我会希望你在弹那个米拉的时候，跟啊。好大呀，秋天来的感觉。你学古筝已经有20年了，他会有自己的方法来去达到这个技巧，这个跳跃。那在这方面呢，我也都是很佩服他，是我佩服他怎么都可以找得到，到底应该要怎么弹音乐。对我来说是一种密不可分的关系，希望是大家对于我的音乐是一种尊重，而不是看到我外表的视障。就是生病的意思。啊，生病的是这样 ，QQ 啊 ，QQ 点。好的，很棒。像地下训练有很多种，有的时候是直接在大马路上。那今天很特别，是来这边认识植物。他能够了解自己身体上的感知，他到任何的环境，他是有机会去探索、观察、去享受当下的氛围。视障对我来讲是一个，就是我一定要带他走的一个习惯的。应该是说每个人都有问题要去面对，都有问题都要去挑战。看不见也没关系啊，我们还有手，还有我们的耳朵，还有我们的嗅觉，都可以帮我们探索这个世界。